OK，一首那个，虽然说我本人长得人丑嘴不甜，长得磕着还没钱，但是一首《十年戎马心孤单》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如果喜欢的话，多多点赞加转发，谢谢，爱你们。十年戎马心孤单，我退了江湖归深山。如果有天你难堪，我挂帅出征北洋番。既然疆场你已输，我还怎能继续哭？召集三千勇者部落，血洗金銮到王都，北斗七星八卦阵，忘却红尘爱国恨。爱国恨被情困，我只因心中太苦闷。风雨别管天地翻，我试尽了魔剑破天翻。你女与我有何争？我早已退隐归深山。以前两旁定论词，我不管对错值不值。未来在我辉煌时，让我犹如骏马在奔驰。骏马奔驰多豪迈，另类呐喊多痛快。霸主君王这一代，那么巅峰另类曾未败，另类破枪踏虎关，我知你巅峰凌云山，麒麟咆哮黄虎欢，那么喊破三界那深渊，凤凰战士龙摇摆，巅峰另类荡大海，一声戎马把命改，那么江湖一切我主宰，燕雀地下红图纸，金戈铁马北游市，神殿屠龙射天日，的麒麟摇摆凤展翅，凤展翅我龙摇摆，山雪好似蛟龙追，蛟龙飞那好汉山。OK， 一首十年戎马心孤单啊，兄弟们就是，就先喊到这儿吧。啊，就是那个感谢我姐送来的礼物啊，送来的棒棒糖，然后那个希望大家能够继续多多支持牛牛吧。